我是瓜皮儿，闪电侠联动集，无限地球危机，前续异世界前情提要。地球90正义联盟全员暴毙，所有英雄都没有通过监视者的考验，唯有闪电侠活了下来，一颗星球就此毁灭。监视者把目标投在了地球1。迪根是位精神病学家，他一直相信人类并不完美，超人、闪电侠等等，只有像他们一样超越本身，才能超越人类。所以他经常拿自己的病人做实验。迪根常年被人瞧不起，直到监视者的到来改变了他的现状。监视者赠予他一本足以扭转现实的书，使用它就能够像神一样为所欲为。地球1的现实被彻底改写。一大清早，奥利弗从拜瑞家的床上醒了过来。奥利弗一脸懵逼啊，因为艾瑞斯变成了他的妻子，无形之中把拜瑞绿成了绿箭侠。可奥利弗的记忆还停留在自己是绿箭侠的时候，但这并不影响有人犯罪。艾瑞斯递过来闪电戒指后匆匆离开，突然获得神速力的奥利弗一时半会儿适应不过来，换上了闪电侠的战衣后更像是个铁憨憨，长了一颗络腮胡的红色卤蛋。奥利弗也顾不了那么多了，直接奔向了现场。不知所措的奥利弗只能说出了自己的必胜台词 You have failed this city。罪犯立刻扣动扳机，奥利弗抱着头等死，才发现了等了半天，子弹就跟静止了一样，起身学着拜瑞的样子绕圈丢闪电，一个踉跄差点把房子给劈了，但总归是解决了战斗。可就这一个踉跄，给亚魔桌充满了电。奥利弗回到了实验室，此刻的心情像是进了传销组织，所有人都把他当成了拜瑞。奥利弗编了个理由就赶往了星城，一转头一堆人等着他 talk 呢。此时的星城，拜瑞也是一脸懵逼啊。迪哥正在和他训练格斗，既然拜瑞变成了奥利弗，格斗技术也是杠杠的，但这并不影响有人犯罪。拜瑞也顾不了那么多了，直接奔向了现场。拜瑞轻轻松松暴揍了所有罪犯，正洋洋得意呢，奥利弗把两个人直接拉到了一边。现在除了他们本人以外，没有人知道两个人的身份被调换了。奥利弗怀疑有人在背后使坏，拜瑞却还沉浸在自己的体能上面。对于交换身份的事儿，除了兴奋就是激动。直到他听说今早奥利弗从艾瑞斯的旁边醒过来之后，两个人马不停蹄地回到了实验室。即便是夏洛克也不相信两个人的鬼话，在他们眼里，拜瑞就是奥利弗，奥利弗就是拜瑞，两个被当成了患有妄想症的傻狗。拜瑞正打算先去说服艾瑞斯，当然是派奥利弗去，毕竟所有人觉得奥利弗才是拜瑞。就这一谈，两个人被当场打晕，关进了超能监狱，还铐上了意识手铐。白瑞怀疑只有地球1被修改了，他们必须想办法逃出去，赶快去地球38找卡瑞帮忙。外面的西斯科也察觉到了不对劲儿了，天空变成了红色，还打着黄色闪电。最奇怪的是，他突然震波到了一个络腮胡秃瓢。监狱里，两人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把马桶堵上，靠溢出的水摧毁另一头的电线。然而必须挣脱手铐才行。好在是奥利弗学过逃脱术，根据奥利弗的指导，拜瑞用力掰大拇指，瞬间脱臼，计划非常顺利。马桶使抑制器消失了，现在只需要利用奥利弗的神速力穿墙出去，就大功告成。拜瑞把穿墙的要点告诉了奥利弗，奥利弗刚想尝试，就被拜瑞折断的大拇指逗笑了。Why are you laughing? I didn't realize. My God! This is how my. 两人顺利逃出了超能监狱，接下来要想办法去地球38。可传送器在艾瑞斯手里，为了说服他，拜瑞亲口讲述了一段小时候的经历。这段经历只属于他们两个人。嘴炮过后，带着奥利弗前往了地球38。肯特农场里，克拉克正在和路易斯维修着卡车，卡瑞帮忙打下手。超人家族只需要戴上一副黑框眼镜就能隐藏身份，这一点姐弟俩一模一样。之前的时间，克拉克一直在2个残存克星人所在的小星球。克拉克正想告诉卡瑞一个好消息，一声尖叫打断了他。突如其来的奥利弗和拜瑞吓了路易斯一跳，正如他们所料，卡瑞能分辨出两个人的身份。得知了所有事后，卡瑞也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。为了应对所有的特殊情况，拜瑞和奥利弗必须互相训练对方。为了报2014年的仇，拜瑞使用了奥利弗曾经使用过的招数。小计谋得逞后，拜瑞乐得上蹿下跳，可奥利弗是真生气了。现在地球1还不知道有多大的危险呢，拜瑞居然还想着调戏自己。两个人虽然互换了能力和身份，但心态依旧是原本的模样，一个满脸杀气的闪电侠和一个逗比嘴炮的绿箭侠。此时地球1也受到了威胁，早些时候被奥利弗意外唤醒的亚魔卓正在破坏，他能够模仿任何人的超能力。凯瑟琳和拉尔夫根本不是对手。西斯科发现亚魔卓拥有米拉库鲁的纳米血清，能够复制任何人的超能力，靠他们几个人不可能打败他。然而奥利弗和拜瑞还被艾瑞斯送走了。艾瑞斯说出了自己的看法，这也让西斯科联想到了络腮胡秃瓢。他们现在相信了两个人遇到了麻烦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亚魔卓再次开始袭击城市，他的目标是剿灭所有拥有超能力的人。另一边的拜瑞和奥利弗也想到了一个办法，
既然互换了身份，那就得贯彻到底。穿上闪电侠的衣服，就要变成闪电侠的性格。奥利弗要改一改自己愤怒的作战方式，反而 Barry 要变得愤怒。此时，希斯科赶了过来。因为地球一现在遇到了大麻烦，克拉克义不容辞要去帮助无辜的人。4人齐心协力对亚魔卓发起了攻击。克拉克从天而降的拳法给亚魔卓打进了地壳，然而亚魔卓毫发无损，甚至模仿了他们的超能力。超人冲过去给了他娘的一顿音速拳。闪电侠的超能力让亚魔卓躲闪了所有的攻击。再这么下去，全员又要暴毙了。夏洛克突然想到了，这是个机器人，那就一定有电源。希斯科打造一支带有病毒程序的弓箭。绿箭侠 Barry 一下想到了一个计划，他安排超人姐弟在半路突袭亚魔卓。闪电侠奥利弗负责吸引他的注意力，神速力他最了解，众人立刻分头行动。奥利弗一路吸引着亚魔卓的注意力，亚魔卓使出浑身解数也难以伤到奥利弗。按照计划，奥利弗把亚魔卓引到了超人姐弟面前。Barry 接过了病毒弓箭，他只有一次机会命中对手。此时，超人姐弟和奥利弗生擒了亚魔卓，一句必胜台词出口 Amazo, you have failed this city. Barry 一剑刺穿了亚魔卓，顺利干掉了这台魔人的机器。这一晚，两个人顺利扮演了对方的角色，而且表现的都相当出色。克拉克也准备回到大都会守护自己的城市。夏洛克托他给自己的前妻之一送点抚养费，然而现在最大的问题还没解决， Barry 和奥利弗的身份还没有得到还原。希斯科猜测幕后黑手就是震波中的络腮胡秃瓢，找到他也许就能找到答案，但这个秃瓢已经超出了希斯科的认知范围，他只能把看到的一切转播给了 Barry 奥利弗。监视者在震波中警告所有人，地球一已经死了，耶稣也保不住，我说的。在震波中，奥利弗看到了维恩大厦，他们现在必须赶到哥谭市。此时的哥谭市由蝙蝠女守护，布鲁斯·维恩早已不见踪影。然而地球一更是面临了灭顶之灾，丧钟之子杀害了4名天眼会成员。在迪哥遇难之际，Barry和奥利弗及时赶到，他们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又复述给了绿箭侠团队。他们想去哥谭市，就必须闯过蝙蝠侠这关。奥利弗坚信自己才是黑夜守护者，心里默念蝙蝠侠是假的，蝙蝠侠是假的。3人立刻来到了哥谭市，世界上最安全的都市。正商量着怎么找到络腮胡秃瓢的时候， Barry 忽然看到了蝙蝠灯。不远处的维恩大厦，蝙蝠女监视着他们的一举一动。第二天清早，3个人踏上了寻找线索的路途。民风淳朴的哥谭市马上出现了劫匪，然而他们惹错了人，被打得还不了手。警方也很快来到了现场。绿箭侠第7季，奥利弗公布了自己的身份，绿箭侠被警方当场抓捕，3个人被关进了小黑屋，他们不想越狱，只能等待救援。没多久，一个神秘人保释了他们，3人被专车司机带到了维恩大厦。保释他们的不是布鲁斯，而是凯特，或者叫蝙蝠女。奥利弗的绿箭传说也曾轰动了全市。凯特的要求很简单，我帮你们找到目标，你们赶紧给姐滚出哥谭市。凯特为他们提供了帮助。奥利弗很快查出了震波中的另一个人迪根，上哪儿找到他成为了新的难题。一个是超人的表姐，一个是蝙蝠侠的表姐。大表姐们很快聊到了一起，毕竟表弟们亲近的像情侣。卡拉询问了关于迪根的线索，凯特告诉他迪根是阿卡姆疯人院的一名医生。卡拉赶紧转告了 Barry 他们，而凯特也已经整装待发，随时过去收拾烂摊子。另一边，绿箭侠团队集合到了一起，他们准备调查一下最近发生的事儿。首先要弄清楚红色的天空、黄色的闪电是什么鬼。费利西蒂怀疑是有人在尝试维度穿越，从而导致天空变得那么诡异。他们只要想办法让试图穿越的人过来，就能知道所有事儿。很快，这群天才们打造了一台量子发射器，能够为尝试穿越的人提供一个 GPS。天空电闪雷鸣，一道缺口出现在了他们面前。地球90的闪电侠告诉他们去找那本书，去修复一切。随后，这个和杰一样的闪电侠彻底消失。阿卡姆疯人院这边，3个人还在纠结要不要硬闯进去的时候，希斯科带人赶了过来，把闪电侠带过来的所有情报转告给了他们。有了目标后就方便行动了。卡拉把冰霜杀手当成了精神病，送进了阿卡姆。奥利弗伪装成哥谭警察，几个人顺利蒙混过关。奥利弗很快就找到了迪根的办公室，迪根一下就认出了奥利弗的真实身份，甚至不掩饰的把自己干的好事都告诉了奥利弗。为了给自己争取到逃跑的时间，迪根释放了阿卡姆的所有病人，所有人进入了战斗状态。Barry和奥利弗轻车熟路的干着对方的事情，大部分病人都被奥利弗关了回去。成功逃跑的病人袭击了 Barry 和希斯科。此时从天而降一道黑影，阿卡姆这片蝙蝠家族说了算。迪根逃到了地下室，刚拿起书就被卡拉一口气吹出几米远。趁卡拉不注意，迪根撒腿就跑，而冰霜杀手遇到了另一个兵器对手。Barry 和奥利弗赶过来支援，奥利弗二话不说开始丢闪电，一整箱的致幻剂被打碎。Barry 看到了黑剑，而奥利弗看到了逆闪电，两个人最大的对手。
凯瑟琳昏迷后刚刚睁眼，就看到了 Barry 和 Oliver 互相 PK， 他们把对方当成了敌人，下手毫不留情。逆闪和黑剑的言语攻击更是激怒了双方。蝙蝠女赶到后阻止了两个人，好在 Kara 把书抢了过来。蝙蝠女赶走了所有人，唯有 Kara 留了下来。她第一眼就认出了蝙蝠侠是凯特，两个人的默契程度和自己的表弟一样的。众人回到了天眼会，逆闪和黑剑的遭遇让 Barry 和 Oliver 更加了解了对方。Oliver 发现有些事他的确可以100%的托付给 Barry。此时地球90的闪电侠终于来到了地球1，他叫 Barry， 他过来是警告众人，监视者在多元宇宙开启了命运之书，他要考验所有星球，因为有一个宇宙级别的危机即将来临。监视者要找到一颗足以保护多元宇宙的地球，命运之书所创造的异世界正是考验。而此时监视者已经被警方包围，老白瑞正想过去拼命，监视者弹指一挥，闪电侠瞬间消失。为了找到一个足够靠谱的人，监视者开启了全新的考验，他把命运之书送回到了迪根手里，让迪根撒开脑子玩，制造的混乱越大越好。转眼间奥利弗和 Barry 来到了全新的异世界，在这里他们变成了罪犯，并且失去了所有超能力。好在奥利弗的格斗技巧没有办法夺走，两个人前脚刚逃脱，后脚就被黑超人拦了下来，或者说是迪根扮演的假超人。在这个全新的异世界，他才是万人敬仰的超人。硬拼的话，Barry和奥利弗都得丧命。奥利弗用了超人的心理制造了破坏，几枪下去，吊塔轰然倒塌，数百位民众的生命危在旦夕。黑超无奈选择救人，两个人这才趁机逃走。现在所有人都站在了黑超这边，卡瑞尔被他关进了超能监狱。白瑞和奥利弗打算优先找到西斯科，通过西斯科去找真正的超人帮忙。两个人转眼遇到了监视者，监视者告诉奥利弗，你已经准备好了牺牲，那你们这颗星球也许就有救了。监视者离开后，奥利弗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如果好人都变成了坏人，那西斯科一定成为了罪犯。两个人找到了黑帮巨头西斯科，然而西斯科根本不记得他们。就在两个人马上被打手拉出去殴打的时候，白瑞说，我认识你哥，单提。西斯科这才耐下性子听他们解释，白瑞和奥利弗直接和他谈了笔交易，你带我们去地球38，我们帮你干掉超人。双方一拍即合，来到了地球38。克拉克正和路易斯在孤独堡垒享受二人生活，克拉克这才意识到卡瑞出事了，他必须再去当地球1。此时卡瑞正在尝试逃跑，艾利克斯作为黑超的手下负责监视卡瑞。为了唤醒姐姐的记忆，卡瑞说起了小时候的事儿，打回忆牌总是出奇的有效。艾利克斯虽然想不起卡瑞是谁，但是他心里总有一种亲近的感觉，于是悄摸把卡瑞放了出来。黑超马上拦住了他们。此时正牌超人赶到，为了争夺肖像权，两个人大打出手。奥利弗被迪哥和凯瑟琳按在了电梯里暴打，白瑞和卡瑞负责去找到命运之书。在艾利克斯的带领下，三人来到了时间穹顶。作为唯一有超能力的卡瑞本想打开命运之书，可他被迪根的异世界削弱的太过严重，现在只能把书送到克拉克手里了。此时的克拉克和黑超在天上打得不可开交，克拉克一边痛击对手，一边拯救百姓，一分神被黑超抓了一个机会反打一波。就在此时，卡瑞赶到，一瞪眼把黑超打上了天。克拉克翻开命运之书，还原了一切。Barry 重新变回了闪电侠，奥利弗也把电梯里的两个人打成了麻瓜。克拉克马上就要还原整个世界的时候，黑超锁住了 Barry 的脖子，用 Barry 的生命威胁克拉克关上命运之书。奥利弗掏出一发克什剑，就准备杀了黑超。Barry 赶快拦住了他，如果再杀人的话，奥利弗会彻底遁入黑暗，走上一条不归路。这也许就是监视者的考验，让奥利弗挣脱黑暗。Barry 以命换命，趁着奥利弗放下手的时候，黑超瞬间偷袭所有人，拿着命运之书就开始逃跑，一边跑一边重新修改异世界。现在唯一的办法，Barry和卡瑞以最快的速度反向围绕地球奔跑，依靠两个人创造的离心力减慢地球的自转，从而放慢时间。奥利弗和克拉克去想办法夺回命运之书，可就在刚刚，克拉克打开命运之书的时候，他看到了所有事儿。这个办法确实可以行得通，但是最终Barry和卡瑞会承受不住，灰飞烟灭。这就是他们两个人的命运，但这并不能阻止他们。两个人立刻开始行动。奥利弗让克拉克去对抗黑超，自己想办法扭转一切。奥利弗站在门口咒骂了监视者的祖宗18代，这为他赢得了见面的机会。监视者考验了无数颗星球，唯有奥利弗有胆子过来骂自己的祖宗18代。他发现了奥利弗这个人和别人不同，奥利弗不相信命运，也不相信神明。他过来不是准备恳求监视者，而是和他签订了生死条约，以此换取 Barry 和卡瑞的性命。奥利弗相信 Barry 值得托付。此时 Barry 和卡瑞围绕着地球一圈又一圈的奔跑。克拉克找到了黑超，亚魔卓挡在了黑超的前面，克拉克靠自己很难对抗亚魔卓，更别提抢过命运之书了。
就在这时，路易斯带着援兵赶了过来，黑超一气之下杀死所有人。此时的时间突然慢了下来，白瑞和卡拉减慢了地球自转，随时可能灰飞烟灭。危急时刻，奥利弗赶过来，射出了带有监视者 buff 的一箭，命运之书瞬间被摧毁，白瑞和卡拉也活了下来。尽管他为此牺牲了一切，送走了超人姐弟，克拉克终于把好消息告诉了卡拉。路易斯怀了小超人，地球仪只剩下白瑞和奥利弗。白瑞知道奥利弗说服了监视者，但他不知道奥利弗的代价是什么。此时蝙蝠女打了一通电话，迪根虽然被关进了阿卡姆，但他结交了一个新朋友，此人会不会是威胁？2019年底无限地球危机揭晓。我是瓜皮儿，我们下期见。